能就是失能失智老人家、身心障碍者家庭有这四包钱。好，那这四包钱有包括照顾及专业的服装技巧。其实照顾者有时候不要这么的强，好，有时候我们示弱一点，然后对示弱，就是哦，拜托你帮我的忙或是什么，反而这个连。有时候听说被照顾者很多情况都很难去沟通的。我是乔爷，乔爷做肉手串的乔爷。我这次很高兴，就是受连江卫生福利局，然后残疾照顾科的邀请。那我们这次来上的是圣诞手作，好，因为圣诞节快到了。再加上呢，就是他们这次的活动理念就是要疗愈残疾照顾的家属。好，因为家属们其实对于情绪的抒发是非常非常重要的，就是他们自己本身在长时间照顾病人的同时呢，就是也需要拥有一个自属于自己非常良好的一个精神状况，这样。我觉得是一件非常有意义的一个活动，所以那我自己本身的话，就是也是园艺治疗师，好，是 ACP 国际园艺治疗师，就是我非常重视的是精神方面的疗愈哈，因为长时间或者说在精神方面比较脆弱的一些病患，如果说他都是靠药物的话，其实在治疗上是有限的。好，那现在有很多的医院啊都有跟我们配合做滤植，好，滤植的一个精神治疗，这些都是非常效果非常好的，是这样。多肉最怕就是排水不良，然后它容易烂根，好，然后底下垫个三分之一的发泡链石，可以让它的排水顺好。你今天要煮盆，必须要有不同的元素在这个盆子里面。各位看到，你看十二指卷可以让整个主盆的感觉整个跳起来。好，如果说你跟我讲这个不是花啊，这个某事呀、啊、我没有很喜欢，我可以换掉吗？不准换。不能换的原因是因为你看你少了它全部变成花，其实真的不好看耶。好，就没有这么好看。所以我看到土的地方加上水苔，可以让你的土不会乱流，不会流失掉，所以这个很重要。这个后面的这个动作叫做结表面，好，这个很重要。一斜对角，对不对？为什么我不能种在它正前方？卡住了。对啊，好，在律动上面来讲，它这个斜对角的律动是最漂亮的。好，我这时候种三颗了。我刚刚有讲说种完三颗要干嘛？公仔，对不对？好，我的公仔是谁？可爱，好，我决定我要把它放在这里，大家看得到吗？看到吗？好，全是周围，好，这里跟前面这边，好，这样子，它就融入这个主盆里面。种好的时候要干嘛？用水苔。啊，这时候水苔怎么用呢？就是铺在有土的地方。要铺多高啊？浅浅的就好，盖过土就可以了。盖过土就好咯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上面还要铺石头哦，哈。你不要加这个汉白石，就跟女人化妆要出门的时候要擦一点口红一样。你看好不好看？是不是？这样形状的，它需要去调整它。不要你，那你就种这样。对呀，我家里都有花，对呀，那种花，对呀，那天被点破。